我还没有女朋友呢。谈恋爱想学吗？大爷，你什么都行是吧？哎，大爷纯纯恋爱脑啊。哦，好，那大爷您教教我怎么谈恋爱呀？闭上眼睛想。闭上眼睛想。哎呀，有一个美女冲你走过来了。不用比方，大爷啊，她已经来了。哎呀，你怎么上来了？我在台下听到有人叫美女，我就上来了。哎呀，哎，不，你等会儿，小你老往前凑什么呀？大爷啊，爱情来了，我要谈恋爱。不是，你这大爷还没交给你呢。大爷，没交给你，我悟了啊！你别，我要实战一下，我要实战。你叫啥？杨超越。来干嘛？找我爸。你爸呢？任飞了。大爷，不是，哎呦，大爷，我太激动了。小伙子，你手劲儿太大了，我差点看见我奶奶呀！我太激动了，大爷。哎呀，爸，啊，他是谁呀？啊，一块旅游的，刚认识，说相声的。你是相声演员啊？尊嘟假嘟？尊嘟，我真是相声演员，我叫王九龙。你就是王九龙？认识我？不认识。哎，不认识你兴奋什么呀？我特别喜欢相声演员啊。真的呀？那你打不打算找个相声演员一起学相声？不是，就是和相声演员说相声。不是舞台表演，就是私底下找个安静的地方，两个人面对面好好的写相声。他比我爱相声。不是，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姑娘，她呀想跟你搞对象。大爷，你真是恋爱脑啊，大爷。哦，你想跟我谈恋爱？嗯，谈不了。为什么呀？我答应张九龄了。张九龄？耶！我去你的吧！